这你别笑。我太难了，老弟，最近我压力很大，哎呦哎呦妈把大辣椒不吃是不是？走，拿走，给我吃。哎，不吃我吃。吃不吃？这你别笑，让我吃。我太难了。老弟，最近我压力很大。老公穿了。好嘞。鱼，哎，吃这个。嗯？妈！咋的？不吃鱼了呢？今天吃素，我吃点素素鱼。咋吃素了呢？吃大鱼肉多好啊！你先挑吧。大葱先不要了。怎么不要了？你别笑。你别笑，别闹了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太难了。方便面馒头好吃，吃这个吧。我还吃这个吧。你别笑，不后悔是不是？不后悔，不换了啊。你不后悔？哎哎，我大不是吗？我太难了，老弟，最近我压力很大。啊！咦？哎呀！哎呀！还给生活比个耶！哎呀呀，来呀呀，来呀呀呀，来呀呀，来呀呀呀，难了，来呀！今天是鱼片肉，好看给运气好。啊！大，你别笑，你这个糟老头，你快点！我太难了。
一个人，你别笑，你现在看。哎！哎呦我的妈！我真骚啊！三个人，你说话呀？老公吃饭了，快点的，吃不吃了你？来了来了，你别笑，你在吃啥呢？吃大米汤圆，大米的汤圆。哎呦我的妈！没看着吗？大苞米汤圆。嗯，大汤大苞米汤圆，还有樱桃，还有咸菜。嗯，我先洗把脸。你去洗洗脸去吧，快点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快起来，不行了。哎，这大苞米汤圆可好吃了。你还吃过大苞米汤圆吗？大樱桃，小咸菜，你别笑。汤圆汤圆，我看到一样。咋的了？我怎么？啊，最近这么大汤圆，他还没看着呢。你是到晚上玩游戏玩的？老公吃饭了。来了。今天汤圆挺好。今天你选一个。嗯。就是你选哪个吃哪个。那我选这个。那太好了，那我吃这个。我吃这个了啊！不带后悔的啊！那我是这个，确定了吗？那我决定这个，你是确定是那个了，是不是？行，你吃吧，你吃完了我再吃。你别行了，你说啥呢？好吃吗？这个大黄米汤圆可好了，里边馅儿还大，柔柔糯糯的。哎，慢点吃，不跟你抢。我不跟你抢，你慢点吃。啊！你真香！又上当了。啊，你上座。情人节快乐！你这以为我天天就知道吃的？谢谢。看你今天表现这么好，今天就不让你选，让你吃肉。梦沙追风是新的风华，我心跳的小马达大大跟着情话，心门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慢点，过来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一个人。哎，这辣不辣的？太辣。嗯，今天聊什么？嗯，真疼。这你别笑。你吃这个蛋的，我吃的没蛋的。嗯，有蛋的给你吃吧，今天。啊，你不吃了？我不吃有蛋的啊。哎，嗯，我吃完再吃，你等会再吃。哎，啊，真香！这是啥呀？这是？给你大官，你这个给你大，你能吃吗？夸张啊！再偷吃啊！哎呦我的妈！
我。他真香。我的手，你的耳，爱上城里的玩，不过你心动一番。欺负人。你别笑。